在今天的经文《创世纪》21章中，我们看到亚伯拉罕家里出现的问题。原先只是大老婆撒拉跟小老婆夏甲之间的问题，却是随着以撒的出生而让问题更加严重。以撒的意思就是喜笑，然而对于夏甲跟他的儿子以实玛利来说，却让他们笑不出来。当我们继续读到第9节，说以实玛利跟以撒在一起玩，玩这个字在原文也是笑，然而不是在那里戏笑嘲弄的意思，单纯就是游戏。撒拉可能觉得以实玛利对以撒是一种威胁，可能是安全上的顾虑，或者是未来的财产分配上会有问题，因此要求亚伯拉罕必须将夏甲母子赶逐出去。亚伯拉罕也照做了。其实当我们详细检视上帝对以实玛利的应许，上帝也赐福给以实玛利，要让他有许多的子孙，并且他的后代会成为大国，因为他也是亚伯拉罕的儿子。我们知道后来以实玛利成为阿拉伯人的祖先，而以撒是以色列人的祖先。加拉太书3章7节说，基督徒因着信也成为亚伯拉罕的子孙，因此同样领受亚伯拉罕的福气。以实玛利虽然是亚伯拉罕的儿子，却因为很早就离开父亲，没有从亚伯拉罕那里受到影响去敬拜上帝，从阿拉伯人之中又发展出伊斯兰教。因此我们同样可以说，所有的穆斯林也可以是以实玛利的子孙。我们相信上帝仍然赐福以实玛利，因为他爱世上所有的人。虽然我们知道要向穆斯林传福音非常困难，进入回教国家宣教也有非常大的风险。有一次我在社区的电梯遇到一位印尼的女佣，我就开口跟她说阿巴卡巴，印尼话就是你好的意思。她起先有点惊讶，后来就笑出来跟我回说巴裔。在台湾我们常常会遇到从印尼来的穆斯林，他们可能是来帮佣、当看护、在工厂当作业员、当清洁工，甚至在台湾结婚生子，我们都有机会接触到他们。当然不是只有跟他们打招呼说阿巴卡巴而已，如果能够让他们感受到台湾人的和善，对他们表示感谢以及为他们祝福，这就是在撒下福音的种子。当我们能把握这样的机会，上帝会使用我们所说所做的，将生命的福赐给以实玛利的子孙。